由于美国全面加大病毒检测的力度，截至周二下午五点，当日新增确诊病例9187例，全国累计52921例。随着15天防疫措施执行过半，川普总统希望能在4月中旬复活节之前解除对美国人的出行限制，让企业恢复运作，避免中共病毒引发的经济大萧条带来的比瘟疫更为可怕的后果。 So I would love to have the country opened up and just raring to go by Easter. You can destroy a country this way by closing it down, but you're going to lose more people by puttingA country into a massive recession or depression. 川普同时强调，国家开放运作并不等于放松疫情防控，民众仍需保持社交疏离、增加洗手频率等防疫措施。欧洲疫情中心意大利周二新增确诊病例5249例，累计确诊69176例，累计死亡高达6820例。除去中共和伊朗两个疫情数据不透明的国家，意大利是目前全球死亡率最高的国家，高达 9.9%。由于不少民众不够重视当局实施的封闭措施，意大利各地心急如焚的市长们纷纷推出视频，敦促民众待在家中，更有市长亲自走到户外，劝导不遵守措施的民众赶紧回家。周二，法国新增确诊病例2448例，全国累计22304例，新增死亡240例，累计1100例，成为全球第五个死亡人数破千的国家。法国总理菲利普已经宣布将进一步收紧对人们户外运动的限制，每天仅允许民众在住宅方圆一公里的范围内活动一小时。西班牙周二新增4749个确诊病例，全国累计39885例，累计死亡人数已达2808例。在首都马德里，由于死亡人数激增，停尸房已经容纳不下，当局不得不临时征用滑冰场来存放尸体。德国24日新增3930个确诊病例，全国累计高达32986例。为减轻医护和急救人员的负担，一名柏林女医生还自发组建团队，搭起帐篷，义务为民众提供病毒测试。英国也开始征召志愿者，支持政府卫生部门应对中共病毒疫情。卫生部长汉考克希望征到250000名志愿者，协助递送药物、接送病患就医、电话查询隔离人员状况等辅助工作。截至周二，英国新增1427个确诊病例，全国累计确诊8077例。新唐人记者乔安综合报道。